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正月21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桃园标出本土病例，国防部骗讹婚林庙里金门，拢限制因的官兵甲官府人员卖去桃园出差。美国新总统拜登宣誓就职，落任的总统川也无去到现场参加，甚至佫暗示讲伊要东山再起。伫咧台中有一个学生囡仔3年前注流感疫苗注一个双卡无力，为福部赔偿150万无够，家属决定要拍行政官司。讲到桃园病院发生群聚感染事件，疫情指挥中心也甲396位接触者采检，其中381个人是阴性的，也有14个人伫咧等待检验结果。指挥中心也发现讲，这回的感染者是去喂到上侪人感染的迄种病毒，甚至这种病毒也开始要突变啦。指挥中心也当咧研究讲，若准突变了后，敢会增加喂病予别人。玻璃桃园病院目前感染新冠肺炎已经累积10个人，指挥中心宣布第852例、856例、863例至865例、868例至869例接触者上新采检的状况，有10个人伫检验，3个人伫等待，381个人是阴性。1月19号、1月20号这些出院的病人，我们全部都匡列居家隔离，然后再往前追溯，那稍微做一点风险的分类，那大概有1000多人。那需要我们去做回溯的关怀。若是这家病院群聚事件致病越南籍康复第869例，经过疫情调查研判，感染源是指标个案第838例大医医师，医师捌伫咧1月17进入病房，替较好的雇主来抽胸腔积水，康复可能是因为安尼感染。毋过外界这个双方间接触16分钟，而且过程当中也有一个护理师和另外一个大医医师嘛伫咧现场。目前除了康复确诊以外，伊的雇主甲其他3个人拢是阴性，嘛互外界这个讲感受其他的感染源。那同样的一个确诊者，同样的一个接触，那并不是大家都同样的都得或都不得，这一定是会有人得，有人不得。另外，指挥中心嘛证实，伫咧即届群聚感染的病毒检验当中，发现感染源境外以及个确诊个案第812例，甲指标个案第838例大医医师甲因女朋友第839例，还有852例、856例护理师甲主治医师的病毒数例拢是 D614G 的变种病毒，而且还有带 L452R 变异位点。目前包括美国加州甲世界各地拢有验出即个有变异的病毒，毋过传染力敢是更较强，也是爱等待验证。L452R 的话，这已经是在那个世界性流行一段时间了。它是主要说跟以前的不同，是跟很早期的在武汉地区那时候当初流行的这个病毒株是比较有不一样。但是它其实现在在世界上已经算是一个非常普遍的一个病毒株了。指挥中心表示，虽然今仔日无新增加本土确诊病例，毋过这件依赖感染扩大到社区感染的后续风险，至少要观察到2月初4，伫这进前拢袂当放零。记者综合报道。虽然讲疫情指挥中心有公布确诊者行踪，毋过所有监视器去甲伊调出来看，认为讲这确诊者伫餐厅内面时间，甲指挥中心所公布的时间是斗袂吧？指挥中心也背回讲，因是甲时间掠较灵的，是要提醒讲，若准有去的民众，就要特别注意。毋过这斗袂吧的时间有2-3点钟，外界也伫咧烦恼讲，若查无确诊者有过去过倒位，恐惊引起众人的惊吓。玻璃桃园病院短短9天就出现10个本土病例，其中一个护理师第863例去互依赖医师感染了后，再个配合因翁第864例，甲因查囝第865例。指挥中心顶一日公布因规家伙3个人卡热，毋过实际上，若像甲指挥中心的资料有出入，其中第864例卡热1月12中昼到下晡5点，指挥中心讲拢伫咧公德海产餐厅，毋过业者否认，讲下晡2点41分左右就休困，根本无人食饭。我们宽列时间是比较长，但是为了让大家容易来因为其他有经过的人比较容易来回忆关联那自己有症状可以提醒大家注意。护理师因翁的卡热甲指挥中心的资料有2-3点钟的时间差，外界质疑敢是有掌握第864例卡热，这段时间到底是走去倒？若是不法度查清楚，可能会做社区传播一个看无的大问题。到2点41分离开了，他就到原来他上班的地方的这个宿舍休息。
第864例、865例目前分别去过功德海产餐厅、台北大肠蚵仔面线、福隆岛、一品金汤豆奶王。若是第865例查囝是摩斯汉堡的员工以外，捌去过麦当劳桃园三明店。有网友甲因3个人捌去过的所在用 Google 地图瞟出来，发现讲差不多拢是伫咧桃园的市区。收到有关桃园疫情列管人口的这个资讯，那上面所登载的数字啊，以及这个文字其实都是错误的，不要再转传。这处罚的罚则最高可达300万。同市政府发布新闻稿来回应，强调讲无论是院内感染，或者是社区感染，拢有感染源会当找。根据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指示，已经进行完备的防疫措施。桃园并无外界所风声的封城计划。记者综合报道。桃园病院发生群聚感染，确诊者要伫桃园行大，国防部就要求因的官兵较莫去到桃园地区。偏湖县政府也要求因的官府人员莫去桃园出差，连云林、苗栗、金门也对咧宣布讲较莫去咧。不过湘北说是认为讲桃园甲湘北地区是做伙的生活圈，强调讲会做伙来对抗疫情。指挥官陈时中也呼吁民众讲，台湾是一体的，大家就要互相帮衬，渡过难关。报道桃园病院爆发群聚感染，确诊者拢伫桃园出入。国防部下令全体官兵无必要唔通进入桃园了后，偏湖也宣布禁止全区员工去桃园出场，呼吁乡亲就地看医生。金门也宣布公务人员无必要唔通去台湾本岛。疫情的一个关键时期，这段时间尽量留在我们澎湖当地来就医。离岛民众为国外转来，爱先伫本岛隔24天，桃园甲离岛县合作密切。啊，不过桃园县甲苗栗县要求公务员也无必要减少去桃园出场。学生囡仔毕业旅行也建议唔通去桃园。很多的国中小在毕业旅行了哈，所以呢，我们也尽量要求他们以台中以南的这样的一个行程来做安排。湘北市会甲桃园斗阵防疫，800基桃共同生活圈有真大通勤人口流动，只禁止公务员出场意义无大。防疫一定是上下一条心，一起面对，共同来解决。桃园市长郑文灿强调，现阶段防疫为主，未改变甲各县市合作的态度。疫情指挥官陈时中也到3港讲会。台湾只有一个，那么我们希望中央跟地方、政府跟民间，那县市之间，我们都合作来抗疫。台湾大家就是一体的啦。也不会就是说大家这样子的一个区隔，就会让疫情不要这样过度的扩散。台南市长黄伟哲、槟榔园长潘明安拢替桃园委屈，因为面对疫情挑战，全国民众爱团结。记者综合报道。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伫暗头搁再宣布讲，国内增加一个对境外入来的确诊病例，是一位丹麦30多岁查甫的技术人员，伊去年12月30日来到台湾，检疫结束了后，14、15捌去到台塑的家己新工厂，20要离开台湾的时阵，有去到病院做自费采检，经过检验确定是阳性，到今也目前伫病院隔离治疗。那目前我们在卫生单位去疫调之后，那发现就是说个案在检疫期满后，在台活动期间都有佩戴口罩。那主要活动的地点是在工作地点跟住宿地点的周围，我们会进一步的调查是否有其他的公共场所的活动史。要求你们进入厂区都要怎么样？好，要口罩量体除非吃饭的时候了。疫情指挥中心的发言人曾仁祥表示，这个确诊的病例，伊主要的活动地点是工作地点加宿舍附近，目前判断是伫咧境外染着病，接触者也等咧追踪。台塑集团表示讲，这个技术人员离开新港了后，无法度知影讲伊去过倒位，不过甲伊有所接触的10名员工，对今仔开始自主居家隔离。伫咧台北西门町，最近有一间对日本来的杂货店，一开幕就吸引真侪人去交关选买。所以因为最近疫情关系，卫生局下晡就派人去宣导防疫措施，也要求店内敢若会当有250人。指挥官陈时中也呼吁民众讲，唔通一时性，另日节去也是会当啦。西门町百家长乐路全部拢是为最近新开幕的日本唐吉诃德百货之台。
为药妆10岁到青色的食米拢总卖，还有24小时营业。为一该为去年甲即马无法度去日本旅游的遗憾，有真侪人来排队。不过最近国内疫情升悬，外界烦恼可能会增加防疫风险。虽然排队甲一场拢挂吹安入口所在也喷酒精、放体粉，不过人侪要维持社交距离有难度。特别是卫生局2也派人去卖场督导防疫措施。请问入口的部分是总共有3个入口是吗？目前是只有1个入口、1个出口，我们是采取一进一出的管制方式。卫生局要求排队的地面打距离标示，流动人数有350人，限制伫250人以内，加强环境消毒，业者全力配合。排队限制200人，每一摆开放10人进场，卡数超过就罚手款，在按定时间一场。有让我们消毒跟戴口罩，所以我觉得应该还可以。可能要再长一点，防疫距离，就是可能还是有点短。会注意一下一些防疫的问题。会啊，口罩就戴紧紧的。肯定会，人潮应该会更多。疫情指挥官陈时中也呼吁民众，店卖2时就关门，会用连工过去。有人讲人伤济影响通行，特别是交通大队表示，若说红龙妨害通行，就属于路上设施，会宽度改善，若无会罚1000至2000四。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咱来看镜头看对国外去，美国总统的当选人拜登，伫美国时间20宣誓就职。伫伊的就职演说当中，也呼吁民众着爱来团结，也强调讲伊会替人民来服务。不过，这场就职典礼前任的总统 Trump 却是无出席，甚至 Trump 对外暗示讲，明日伊会东山再起。Preserve, protect, and defend the Constitution of the United States. The Constitution of the United States. So help you God. So help me God. Congratulations, Mr. President. 拜登宣誓就职美国总统，演说的重点放在团结。Uniting to fight the foes we face: anger, resentment and hatred, extremism, lawlessness, violence, disease, joblessness, and hopelessness. With unity, we can do great things, important things. Every disagreement doesn't have to be a cause for total war. And we must reject the culture in which facts themselves are manipulated and even manufactured. 这届就职典礼在防疫也有各类暴力事件等等的考虑之下，尽速控管，而且保持社交距离。附近的地区部署25000的国民兵，国会广场甲56%电火点互道，代表美国50个州、华盛顿地区，也有美国5个海外领土，嘛插满20万支的旗仔，象征袂当亲身参加就职典礼各地民众。拜登在演说当中特别讲到美国头一个非洲的南亚的女性副总统贺锦丽。At another inaugural, thousands of protesters tried to block brave women marching for the right to vote, and today. We mark the swearing in of the first woman in American history elected to national office, Vice President Kamala Harris. Don't tell me things can't change. 美国有名的歌手 Lady Gaga 献唱国歌，在拜登夫人的推荐之下，原本甲拜登同款有大支22岁非裔女诗人高尔曼，在就职典礼顶悬拢托替拜登创作的诗。The loss we carry a sea we must wade. We've braved the belly of the beast. 拜登宣誓了后，甲副总统贺锦丽去阿灵顿国家公墓，向阵亡的将士献花口来致意。前总统奥巴马、小布希、瓜林顿嘛拢有做伙去。公司新闻吴文良编译。咱台湾驻美国的代表萧美琴代表着台湾政府出席着美国总统拜登的就职典礼，这也是台美断交了后驻美代表头一届受到美国官方的正式邀请。外交部表示讲，这代表台美关系是真好的。总统蔡英文也向拜登甲贺锦丽表示祝福，希望会当继续深化台美关系。On behalf of the people and government of Taiwan, at the inauguration of United States President Biden and Vice President Harris,
挂有国旗图形的翠暗，驻美代表萧美琴代表政府参加美国总统拜登的就职典礼，专工录影片表达诚心的祝贺。这嘛是从1979年台美断交以来，台湾头一届受到美国官方正式的邀请。这一次基于这个防疫考量，它本来都已经是大幅缩小整个这个防疫的这个规模哦。所以，对我们这个驻美代表处，他可以这样正式的收到这个筹备委员会的一个正式的一个邀请函哦，然后进入到里面，跟其他宾客一样出席哦，我们很感谢。因为英国台湾驻美代表处拢是透过国会议员摕到门票，这届是筹备委员会正式受到邀请，而且比较国会议员甲外交使节团会当带一个人做伙参加。参议院外委会主席李启嘛伫推特铺文证实，这届是筹委会建议拜登行政团队邀请出席，有正面的意义。其实驻美代表处一礼拜前就收到邀请，不过态度一直真低调，嘛引起无收到邀请，甲台美关系变化的质疑。外交部嘛出来驳回。没有要打脸任何人哦，主要是我们的确是之前已经接到了，那没有说出来原因，大家也都知道，在外交上，通常我们都会等到事实发生了以后，我们才会进一步的一个证实。我们要感谢第一线所有的外交人员的努力。至于那些唱衰台湾以及唱衰台美关系的人，我们希望他们能够适可而止。总统蔡英文嘛伫推特发文祝贺。总统府表示，期待台美关系会当伫好的基础顶悬，让两国的人民幸福，也有增加友谊，持续深化合作同伴的关系，嘛共同维护区域的民主自由、和平稳定甲繁荣发展，对两国也有国际社会贡献良善的力量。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伫台中有一位学生3年前咧读国校的时阵，国中的时阵，学校做伙注流感疫苗，2个月后，双脚确实无法度行，必须爱坐轮椅。卫福部伫2019年依照着预防社受害救济审议小组的决议，要互这个囡仔150万的救济金。不过家属认为讲，这救助金根本无够，也打算要提起行政诉讼。半岁后，杨同学上爱救鞋已经用袂着啊。3天前伫咧学校注流感疫苗，毋过即马下半身差不多拢袂振动，双脚无法度行，敢会当佫徛起来像一般的人共款，会走会跳，无人会当互伊答案。伊真爱运动，一直问讲是安怎是我。生活的一个答案呢？可能以后我爸妈老了没办法照顾我，还是要自己顾自己啊。杨同学伫2017年10月初5注流感疫苗了后，12月初1出现脚无力、无法度行的症状，被伊诊断做疑似前一撮动脉假脱。台中市卫生局过当年6月份协助家属向卫福部提出预防注射受害救济。2019年1月份，卫福部预防注射受害救济审议小组审定救济金150万，毋过杨妈妈讲，这条钱根本就无够。对，因为毕竟在肾脏这一个区块，要怎么讲，他们很难去生存啊。像他如果既然是无法排除，他可以赔到300，为什么不要赔到300这样子？杨妈妈表示，因住伫咧台中市新社山区，身心障碍社会福利协助是真有限，后生的生活拢需要人照顾。认为救济金应该要互因上悬的金额300万，已经向中央提出行政诉讼。台中市卫生局表示尊重因的决定。那提出诉愿之后呢，行政院在108年的11月呢，诉愿的结果仍然是维持原来的一个救济金的一个核定的经费150万元。家属如果要提出上诉呢，卫生局呢是尊重家属的意愿。杨同学目前读东市区私立高中的夜间部，虽望同学的斗3工，毋过伊受到以后的人生就感觉真烦恼，嘛真毋甘厝内的经济因为安尼来受到影响。除了希望救济金行政诉讼的最终审会当成功，嘛希望未来要做工课的时阵，身心障碍人士会当有更较侪工课通选择。记者综合报道。对这个月15开始，居家检疫拢爱一人一户，一寡违规算日仔组的套房也开始伫咧招人客。台中市管理局近日针对5间违规业者，甲因罚10万至20万。每过年啊，返台人数也渐渐增加。根据桃园机场统计，22入境人数约3000人，日也有约2500人。对台湾的检疫能量是一大考验，也让防疫旅馆的需求增加。心情感觉怎么样？很好，很好。对台湾的防疫措施感觉怎么样？蛮严谨的，不错。蛮严谨的。
根据疫情指挥中心规定，自这个月15日起，咱国民众入境爱检附登机前3天内核酸检测报告，也爱附上检疫旅馆证明。若讲想要伫厝检疫的人，也爱有1人1户的测试书，也安尼，互防疫旅馆真排定。伫台中也加强处理违法入住处。那房东自己本人有住在这吗？有时候会来。警察警官接到民众检举，小弟伫厝检疫者的社区，台中管理局统计，去年底到今接到民众几件的检举，经过相关单位确认，其中有5件违法收容伫厝检疫者，依法定观光条例罚10至20万，也依违反传染病防治法规罚。这个价格较一般的旅宿低，所以会吸引许多这个青年学子或者背包客来选择入住。是尽量出去1天，然后来回这样子。台中市管理局表示，这挂业者除了下令停业，若讲被查核2摆将断水断电。台中市府表示，因为特别过年加上1人1户的检疫成绩，目前伫厝检疫替代所的离职率达到95%以上。目前已经有27间业者，1700间房间量能拢也有够，请回国民众选择合法检疫处所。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台铁普悠玛列车2年前发生并车意外，造成18人死亡，200多人受伤。往生者的家属指控运安会调查报告有重大，今下晡去到台北地检署要控告，因是要告前行政院长赖清德甲运安会成员故因协助伪造文书。我要严重的呼吁台铁，我不希望有再一个下灭族的董家。普悠玛事故罹难者家属去台北地检署控告运安会进行做出的并且事故调查报告，甲事实有出入。20在律师的陪伴之下，向运安会主委杨凤埭、时任行政院长赖清德，也有调查小组成员提告，涉嫌伪造文书。如果说你的报告做得这么的草率，然后对这次翻覆的事故把它也看得这么的简单，那影响的人次，这些人所有乘客他们的生命财产安全。家属指出，报告记录的事发时间是伫下晡4点49分27秒，不过行车记录器显示当时无正值弯道，这时间点根本无可能并车。报告佫讲，事发有启动列车厝的闭关系统，不过家属强调，这系统要7秒才能建立，以当时的车速根本是无可能。批评运安会计算公式理论拢有问题。家属也烦恼案件拿到宜兰地院了后，这资料真有可能会影响法官的心理。我们是独立调查，我们把所有的结果呈现出来，他们觉得哪边有落差，这个就由检察官去处理就是了。运安会主委杨凤埭强调，除了有资料报告，进前也有说明会，互家属一个独自说明机会，不过因拢无反应。这摆向提告，感觉唔知要如何是好。对家属指控，伊讲一切交由司法处理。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听歌水分明。讲到新任的总统拜登，入到白宫了后的头一天，一日就签署17项的行政命令加 MOU， 甚至甲 Trump 时代有争议的政策做一个拼盘。另外，也针对着疫情、经济、种族甲气候这4大危机未来的排定主题，发表相关的政策。美国第46位总统拜登就职典礼了后，牵太太吉尔行入白宫，马上就开工，签署15项行政命令，甲2份备忘录。当媒体面前签署前3道行政命令，分别是关系防疫联邦机构强制催暗令，加强对资源无够的社区的服务，甲重返巴黎气候协定。As I said all along. Where I have authority, mandating masks be worn, social distancing be kept on federal property, on interstate commerce, etc. So this is the first one I'm signing. 拜登将防疫看作上优先要务，指派防疫协调官齐安兹直接向总统报告，要将之川普政府提出世界卫生组织的定数，指派国家过敏甲传染病研究院长火奇出任世卫的美国代表团长。环境气候方面，除了重返巴黎协定，也佮会读关注民甲环保团体抗争10多年的美加输油港加州计划。移民政策是会读资助美墨边境成为的紧急状态声明，重视川普对规个
目前国家公民入境禁令，各开放参加后川普废除保障无成年非法移民的暂缓驱逐办法打卡，又话个关系种族加多元平权的新规，因等宣告暂缓赶走房客有长核大偿还期限。白宫发言人萨奇承诺，会遵照拜登的目标甲承诺，将透明甲真实性带回政府。政府按算就任前10个工作日，逐工拢以这主题推出新政。70亿开始有疫情、经济、美国产品、平权、气候、医疗、移民这议题。2月主题是重整美国的全球地位。公司新闻是会长编辑。美国总统拜登宣誓就职，各国的领袖也拢表达祝福。欧盟、英国和以色列拢希望加强双方的关系。另外，中国也呼吁讲，中美关系应该行登去正途。中国也随对川政府28位官员，包含着前国务卿蓬佩奥在内施行制裁。After 4 long years, Europe has a friend in the White House. I look forward to working with him and with his new administration, strengthening the partnership between our countries and working on our shared priorities, from tackling climate change, building back better from the pandemic, and strengthening our transatlantic security. 拜登新政府就任，欧盟各国欢喜甲拢表现出来，连甲拄啊下任川普总统关系密切的以色列总理纳塔亚胡也毋望继续扩大以色列甲阿拉伯世界和平。罗西亚是希望保持先战略武器裁减条约，伫国际上强负声中，中国呼吁中美关系应该重返正轨，展开秋后算账。宣布要对于拄啊下任的前国务卿蓬佩奥等28位川普政府高官实施制裁，禁止因甲加速入境中港澳甲有关联的企业，也防禁止甲中国交配做生意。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强调，这才是正当而且必要的。过去几年中，特朗普政府特别是蓬佩奥在中美关系当中埋了太多的雷，需要排除；烧了太多的桥，需要重建；毁了太多的路，需要修复。中国国台办也批评民进党当局高连蓬佩奥等美国反华势力谋独野史，将遭到历史的审判。刘宇辉是反击中国的行为反映对民主欠认知。中共对美前官员实施制裁，并一再以负面的言论对我恶意批判，反映其对民主价值以及制度运作的缺乏认知。不了解台湾民意，不仅无助两岸关系的发展，也只会徒增国际社会对中共的反感。刘宇辉呼吁对话，面对两岸现实，调整对台错误政策，放弃矮化台湾加军事外交打压威胁，这对两岸的良性发展有帮助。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咱来关心全世界疫情。中国第20搁再增加126个本土病例，而且进也拖到山西、山东去啊。另外，北京最近的确诊病例拢集中伫大兴区，甚至是甲较严重的社区进行管制，袂当离开北京。中国的疾病控制中心因也发现讲，北京出现着英国变种病毒。对23开始，北京的中学生开始停课。另外，伫上海，打也开始严重啊，出现3个本土病例。前隔离医的人员真无闲，上海市各大病院展开专员核酸检测工作。21下晡，上海市卫健委紧急开记者会，宣布上海出现3例本土病例确诊，上海市2大病院也宣布停诊。3人均被诊断为新冠肺炎确诊病例，转运至上海市公共卫生临床中心隔离治疗。区委区政府呢慎重决定，准备对居民采取入住宾馆集中封闭管理。上海市官方也将黄浦区交通路居民列为中风险地区，安排居民在旅馆隔离14天。中国这一摆的本土疫情为河北省小加乌龙岗、吉林、北京、山西甲山东6个省份。中国国家卫健委通报20新增加本土病例116例，乌龙岗68例，加吉林33例上济。确实，最近全国不止一个地方有这样的病例产生，那么很显然不是个偶然的一个事件。但是关键的点在哪里呢？是不是能够及时的把它给控制住？
北京17以来本土病例拢集中伫大兴区、20大兴区、永惠社区升级高风险地区全区禁止离开北京。官方透过基因测试分析，认为北京出现英国变种病毒。23开始，全北京中学生免去下学，中国境内各车站出现真济人潮。1月28到3月7、8春节回乡期间，并7天内核酸检测阴性，立马通行证才能坐火车甲飞机。为了这个大家安全嘛呢，我觉得没关系的。近1周以来，全国新增本土确诊病例增多，尚在医学观察的密切接触者为10个月以来的最多。农历春节特别到位，为避免春运扩大疫情，官方也呼吁民众就地过年，避免疫情失控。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全世界疫情当日滚价，美国染病死亡人数是直直的增加。有专家表示讲，到2月中可能会超过50万人。另外，伫咧英国是因为因出现变种病毒，而且真高炭，21天就出现1800多人死亡。究竟这款病毒生做是实验也是变例？伫咧奥地利也利用3D 模拟技术展出互民众看。色彩鲜艳的球体病菌表面的膜一直叮当，这互人看起来性平假的病毒株，就是伫滚价全球，互9600多万人感染的新冠病毒模样。由奥地利设计实验室根据病毒的各项扫描资料，用3D 技术模拟所做出来。这病菌互亚洲国家日本宣布进入紧急状态，依然无法度阻止病毒传开。到20为止，已经互日本各地病床使用率超过50%，出现医疗紧张状态。当前病人也有1014人，连续17天创下新高，也重创日本的经济。2月以降、新型コロナウイルス感染症の影響によりまして、大幅にマイナスとなったところでございます。年間の総数が411.6万人、対前年比マイナス 87.1% となったところでございます。疫情上严重的美国，根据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统计，国内感染人数有2450万人，死亡人数超过40万人。美国 CDC 疾病控制甲预防中心依照感染甲死亡人数的发展，预估到2月13为止，上济会有50.8万人死亡。同款受疫情严重影响的英国，因为境内发展出变种病毒，互大港新增加病人人数以行人速度拓开，也互死亡人数创下过去24小时单日1820人死亡的新高。英国首相强生表示，未来几礼拜会更加艰难，不过疫苗继续做，有希望伫春天进行登湖。Because what we're seeing is the result of the wave of the new variant that we saw, I think, just before Christmas. I think it was on the just the 18th of December or thereabouts that we saw it coming through, and it really has been a very big peak of infection. 根据 WHO 世卫组织统计，受到英国变种病毒影响的国家至少60个。美国、俄罗斯、巴西、甲印度等地拢发现变种病毒感染者，其中敢若是美国病例有144例，分布伫20个州。公司新闻陈时东编译。讲到桃园病院发生群组感染事件，调一位伫内面服务的护理师，伊伫网络顶头写一篇文章，内容是讲到伊甘愿去到病院隔离，是为着要保护厝内底的人，也强调讲安尼做袂后悔，这是护理人员的责任。这文章一出来，上无有7万人去甲伊起赞。病院内面也有医生表示讲，全体人员会做伙拼过这场疫情。半暝仔伫面册写出医护人员的抗疫心声，卫福部桃园病院急诊护理师叶嘉燕写着家己20头一天住伫病院，强调并毋是确诊，也是有症状防隔离，而是为要保护家人，自愿住伫病房。叶嘉燕讲，19时压力上观点，听同事讲，中间压力个大家拢哭出来。伊讲家己无后悔，这是一种市民责任。文章有超过7万人按赞。多则病毒入侵社区，陆军三山化学兵群伫病院4个位社区加强消毒作业。玻璃桃园病院爆发院内团体感染，桃园市长陈文灿伫到病院送空气清净机，俄罗化学兵也毋甘急诊护理师。病院急诊医学科医师出面发声，讲急诊人员全部拢士气真悬，继续为桃园民众经过这场战役。最紧急的时候，你说心里面会不会有一些惶恐不安？那我想短暂的时候一定有。市民大家真的很热情啊，所以一直都有那种防疫物资送进来，所以我们都非常没问题啦，就吃的喝的都没问题。
中控表示，原来的防护措施采分层分流，只要有人感冒，爱离采阴才会当登去休困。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表示，波特病院应变组会议12展开第一阶段，包括完整疫调，接触病患刷到隔离病房，扩大采检等项目。第二阶段10月开始。前线指挥所进驻病院启动清空计划，扩大地处隔离等。第一类是直接被照顾的病人，那就留在院里面，那1人1室的隔离治疗。那2、3类的当然再来区分那可能往外移的，适当移的，那就往外面移，那启动我们的清空的计划。陈时中表示，病院第2阶段展开的会所关怀，连续1000多人，目前有200位直接提出隔离，人数也会继续增加。所落来往风险低的人，这片防疫计划提起提出隔离计划爱卡实，若讲出来无适合，会当集中检疫。记者综合报道。伫咧桃园病院感染风波的即寡确诊者，因要出国去行大，因所经过所在，亲像是南门仔市场、餐厅即寡所在。虽然市场店家拢有休困，也有消毒过啊，不过今仔日却是无啥生理。就大头啊讲，生理是落20倍，甚至咧风波也影响到过年时啊饭店的订单。根本就无菜市啊，闹热的气氛，看起来摊商的人数比消费者更较侪。桃园南门市场伫咧休市2天进行大消毒了后，日一重新开市。毋过因为捌有确诊者来遮，民众哪像抑阁无信心。摊商讲生理真正是差足侪。感觉怎么样？泪流满面。多久卖100块？3个小时。3个小时才卖100块。卖100块。啊，过去呢？过去如果3个小时可以卖多少？卖2000块。哇，差20倍。另外一间确诊者捌去过公店海产餐厅，铁门也是扭落无营业，真正已经有卫生局来消毒。毋过业者也是找清洁公司来消毒第2摆，而且嘛坦白讲，生理受到真大的冲击。他们只要是广德海鲜餐厅，就退了一大堆啊，乱七八糟啊。现在真的是，只要你要退，我就让你退，而不去为难人家。另外，确诊者捌去过大肠面线店，还有豆奶店，嘛是伫咧消毒了后继续休困。不离个另外一个确诊者捌去过麦当劳，是已经开始营业。有正常营业了都已经消毒好了嘛好，谢谢。桃园出现新冠肺炎10例确诊个案，有一寡单位要求人员暂缓还是减少前往桃园。受到疫情的冲击，桃园饭店业者表示，大房甲餐饮的预订，拢出现民众打电话来要求延期，或者是改换其他的方式消费。改成是年菜外带的方式，以及就是用冷冻宅配的方式。虽然说受到4、5成的这个业绩掉了的影响，不过我们还是有拉回来大概2到3成。这个疫情嘛，互真侪安算伫咧过年出去佚佗的民众感觉真惊吓。花莲的民俗订房伫咧旧年底就已经超过9成，毋过最近嘛有人考虑要退订，嘛有民众决定提早度假。我们春节没有出游。为什么？为什么？因为人潮多啊。那会不会担心疫情？当然会。其实有些人就担心说疫情越来越大的时候，现在有一点在考虑不出来度假的概念，就是在家里过年的概念。花莲的观光旅馆工会嘛表示，订房已经达到8、9成，无排除讲会有因为疫情转来退房的可能。毋过认为讲过年期间若是花东的天气真好，应该也是会当吸引民众来佚佗。记者综合报道。中央银行今仔日举行临时记者会，宣布部分的外商银行违规，因利用新台票进行登记的外汇交易，金额有超过美金190亿，严重影响到咱台湾的外汇。上紧伫过年进前调查结果会出来，若准上界严重可能会停业，甚至是撤销外汇业务的执照。永和日举办临时记者会，由10日新上任的外汇局长蔡启明来主持，宣布有6间外商银行伫咧台湾的分行还是主行，从2019年7月份开始，大量受理伫咧台湾、北京、纽市商的新台票远期外汇交易，一直到当年7月份，一年期间的金额是要到110亿美金，严重影响到外汇稳定。远期外汇的交易，它并没有在台湾有任何实际的一个需求，事实上几乎都没有在涉及在台湾货品各方面都没有经过台湾哈。这8家里面有4家是107年以后才在台湾设立的，设立的目的呢，它是宣称它是要拓展在台的业务。因为最近新台票强势起价，互出口商是海产，希望央行会当出手主动，而且会当找出这寡凶手。央行嘛，搁一再强调讲会严格调查。
长期以来，央行对于汇率的这个外汇市场一直都是就是汇率稳定，这个应该都是很明确的一个我们的执掌。外汇局表示，央行专案检验了后，纽市上的公司就无搁投资外汇。若是调查了后，已经对2间外商银行开出处置函，其他4间银行央行也搁伫咧继续调查，上计伫咧旧历过年进前来做处理，相当会当互因停业，或者是撤销外汇的业务执照。记者综合报道。本地咱台湾要换所谓身份证，所引起民众质疑讲资讯安全的问题。行政院长苏贞昌搁再强调讲，资讯安全是袂当拍折。内政部今仔日伫行政院进行检讨评估，决定讲换身份证的规划要先来暂停，落尾定专法了后，社会有共识才会依法办理。政府今年要全面换数位身份证，却引起朝野论战。民团也认为有资安纪律，应该订定专法，袂当老草上路。新的市原本1月要成小规模试办，也毋过市政府政策改变，暂缓试办。对此，行政院长苏贞昌顶日答应，资安防护无拍折，换数位身份证暂时划停。行政院2日做出决议，内政部爱订定专法，促进社会共识。台湾随着各方面的进步，人们要求也提高。我认为数位身份证的发行有必要先让社会各界能够接受。行政院强调，推动数位身份证是台湾迈向数位国家甲国际连接的重要政策。也毋过，内政部也提出检讨报告，统计外界有4大分忧，包括骇客攻击、应用资安纪律、烦恼中国渗透、加数位卡条监控，所以无放心换数位身份证。内政部指出，会定专法强化文书保护。经过我们内政部本身。我们部务会议通过了以后，我们才会送行政院。那行政院必须要院会通过才会送立法院。接下来还有个立法程序，还要经过立法院的3读。那现在我们并没有时间表。外界关心专法什么时阵出来？市高用表示目前无时间表。苏贞昌责成副院长沈荣珍，要求相关单位搬正，已经展开法制、治安甲服务体检，目标消除外界疑虑。等专法通过议会，经过立法院3读，佮依法办理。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全世疫情直直咧拖，侨务委员会特别制作35000份防疫关怀包，内面也有一寡防疫物件，按算伫过年进前要寄予侨胞甲台商，互因伫5月世界卫生大会进前替台湾做外交宣传。黄色卡棒顶面印有台湾乌形的图，佮用英文写俾互大家健康。台湾 can help， 细细卡看起来真古锥，内底佮有乌形图的喙暗，台湾造型的纱文等等。侨务委员会隆重做35000份防疫关怀包，要发予住伫咧外国的台湾人。戴着这个口罩呢，在海外来彰显说，在这次疫情当中，台湾不但有能力可以自己自立自强。更有能力来帮助全球所有的人类，但很期待这国际组织能够接纳台湾让台湾能够实质发挥效益。侨委会按算过年进前，家遮的防疫宣传品空运寄去予各地侨胞领袖，希望透过因伫海外影响力，宣传台湾的防疫力量，马替5月份的世界卫生大会来铺路。你今天在海外，你送人家什么东西，人家还不见得是要接受。那刚好现在疫情那么样的严重，这样子切实的送到国外去，我相信他的国外的一些朋友一定是非常的欢迎。来参加的侨胞领袖表示，过去1冬以来，已经有真侪台湾的防疫甲医疗用品免费送到印度等等的国家，嘛代表防疫无国界。侨委会嘛希望透过防疫关怀包的宣传，进一步争取海外民间加入世界卫生组织。记者陈雅文、林旭凯台北报道。讲到核市抢的争议已经超过30年啊，虽讲伫6冬前已经疯抢停工，不过支持使用核能的人，却是要利用公投案，看敢有法度重新启动。中选会按算伫今年8月要举行全国性的投票，环保团体伫今仔日开记者会，回复政府就要赶紧公布核市抢的地质甲动地动的程度报告，要让民众了解，做一个判断。
风厂停工要6年的核四发电厂，争议30几年。环保团体日召开记者会表示，核四厂的建厂执照已经在去年底到期，不过今年8月却阁有要重新启动核四商转的公投，因批评这根本是浪费社会和政治成本。到永和方式上，他们不断的去宣把核四讲的好像很新，好像可以随时打开一样。但我们从原能会的网站的资料、监察院的许多的报告、纠正案，甚至法院的判决，我们都可以看到，核四事实上有非常多的问题。福岛核灾之后呢，立院有要求核电厂重新再去调查它周边断层对于核电厂的影响。从马政府时代就已经做到现在，到现在还没有完全公布哦。环团表示，2019年监察院阁捌纠正台电和经济部爱因量早公布断层对核电厂的影响，不过到今拢无相关资讯，有伫咧闪过心灾嫌疑。不过商转公投的发起人表示，核四厂实际上已经完工，即阵只干打欠运转的执照。那反核团体现在就是抓着说因为跟执政党勾结在一起，然后建厂执照到期了也不予以延期，然后现在就说到期了，所以公投也不用投了，这等于是没收了人民的民主的权利核四厂争议经过哪历执政时期，到底要重新启动无？今年8月就阁要经过一届的民意考验。环保团体呼吁政府爱伫咧网站设置专区，公开核四厂的地质耐震程度的调查报告，让全民伫咧公投进前对这项议题有更加全面的了解。记者阿明真张随台北报道。伫咧台南仁德三亚溪边啊，有2间75年历史的，而且是日本时代军事炸弹的仓库。去年台南市文资处会勘评估了后，按算要列册追踪，想不到最近却去互人拼真侪本数伫遐，而且仓库附近长咧时间害地基拢绑起啊，当地文书人士也拢真烦恼。伫三亚溪边仔，这座日军放炸弹的三角形库房，即马亲像一个粪扫堆。其实伫台湾做者即款日本时代留落来物件，迄若无整理，差不多拢是变做仓库啊，无就是粪扫。宋德伟因为对二战遗迹有兴趣来遮参观，想袂到发现现场互人乌白弹粪扫。这个日本时代的军事炸弹的库房，其实有75年的历史，规个建筑真完整，嘛真罕见。行过来这边的，你会使看到这顶悬，而且拢有狗啊。伊这狗啊，听在地这文史工作者因讲，这是咧搞一寡较早战争的时阵鱼雷，啊个炸弹。毋过，即马遮亲像粪扫堆，外口挖进三亚溪的所在，地基已经放弃。另外一间日军仓库亲像废土，佮用塑胶篷布盖起来。去年当地民众发现边仔整治工程破坏建筑，要求爱保留这2个日军的库房。台南市文资处会勘了后，决定要列册追踪。小弹药库下骹拢叫掏空，已经要落落去啊吼，咱叫做烦恼。希望讲这2个弹药库吼，以及咱台南的所在地区吼，佮有足侪其他的军事设施、军事遗产吼，会咱做一个整体的调查啊，若有机会吼，能够及早把它列入文资保存。文书人士毋望台南市府脚步较紧，文资处表示，因会要求施工单位处理帮头的问题。目前这个案佫要调查较完整的资料，才会当上审议会。记者陈嘉文、罗伟做台南报道。伫咧新北市三重部明志国小有一位音乐老师，伊对10年前开始接触台语，毋但对台语产生感情，也用台语来教音乐，甚至是咧学校拢用台语来教学生囡仔沟通。伫咧去年也得到新北市本土语言职优的教学人员奖。捌去美国留学过音乐老师李宏燕，10年前无意中走入台语的世界。过来。最近，伊嘛是明志国中711班的导师，3年前甲家己的兴趣甲教学来结合。拄我开始，囡仔一定会讲，老师我听无，就正常。老师点点用台文教阮学习的时阵，我即马较会晓听。囡仔受到鼓励，嘛会逐个一个啊，就斗阵，就是安尼弹出去。TS。用佚佗的方式，互囡仔产生兴趣。当然，嘛用伊的专长音乐，互因对听到唱豆豆啊来。
这条歌是咧讲教囡仔，咱爱友好，内底的意义足深的。李鸿源讲，会经台语歌来教唱，上主要是要互因体会台语的语调，嘛少歌词解说意思，互因介意唱、介意听。教囡仔会晓唱，其实囡仔足巧的。哦，你只要互伊常常听、常常听，语言也是歌拢共款。上好是看会当影响到因的父母，做伙甲流失的母语找回来。咱踮咧厝诶有加减讲台语的。现场调查，规个班一半囡仔踮厝内无讲台语。李鸿源讲，伊以早就咧想，既然学生囡仔一天有一半时间踮咧学校，不如就开始用台语参学生讲话、教课，中昼嘛看台语新闻，嘛用台文写联络簿啊，登记落来，嘛有袂歹的成果。我讲你真有才调，阁有艺术家的气质，望你继续拍拼，相信一定会是将才，咱斗阵行。我足感谢家长，目前为止哦，每一个家长拢真赞成，因拢感觉讲安尼就好啊，互我的囝加学一项语言啦。我们确实有感受到，好那个同学呢，他有时候会不经意的在就是会讲几句台语，我们也发现这个比例上有明显的这个提高。名词有啥物呢 ？Beauty。用途。因为对于台语教学的热情，去年伊得到新北市教育局的本土语言绩优教学人员奖，这对本地是音乐老师的伊来讲是足大的鼓励。安尼渐渐在伊咧生活中，咱讲浸水式的教育，一天一天豆豆啊来，一定会。有真好的结果就对啦。记者陈雅文、林旭凯，新北市报道。观众朋友，咱做伙来看明仔载天气。北部地区对16度到26度，中部地区对17度到26度。南部地区对18度到27度，东部地区对19度到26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13度到22度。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暗新闻，我是嘉豪，咱明仔载是同一时间再会。